百姓是头家，欢迎收看《庶民大头家》。来看到啊，这个兴达电厂爆炸了，还是不缺电吗？但台电为什么放了个大绝，说现在全台湾10天警戒呢？网友就揪出说退役的煤电都已经出来救援了。另外检方抗告要拼续押柯文哲的司法战再起，网友炮轰北检是想要横财入罩吗？我们都要一起来讨论。本场来宾第一位是立法委员王玉敏，大家好。以及前大使谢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政治学者施正峰老师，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陈辉文，大家平安。好，请帮我们支持庶民大头家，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可以搜寻我们的 QR code， 找到在 YT 上的庶民大头家频道，帮我们检查一下是不是已经订阅，还要再按一次开启小铃铛，把影片按赞分享给你的好朋友，请大家一起来支持庶民大头家哦。兴达电厂发生了天然气外泄的爆炸事故，第一时间经济部长龚明鑫他信誓旦旦的告诉大家，保证不会影响供电哦。好，他怎么说呢？他说，你看到虽然说这个新1号机啊，这个是暂停运作了，2号机组呢是试运转的阶段，对整体的供电来说影响并不大哈。但这样的说法呢，大家还是蛮存疑的。为什么？因为夜间的备转容量一度剩下3%。好，青鸟们也都说，哎呀，你看电厂都爆炸了，结果没停电啊，代表台湾不缺电嘛。但现在传出啊，不止台电祭出了全台湾10天供电的警戒期，甚至啊年龄已经超过了60岁，而且除役的大林5号燃煤机组又上场救援了。然后也有眼尖的网友发现，这个核2、核3竟然又启动了，不是呢？这叫做退役了吗？但是呢，里面呢，这个叫做核2、核3的轻油机组呢，最近也开始在启用、在发电了，是不是真的是要上场救援吗？好，甚至是还发现说已经启动了，叫做虚量竞价，向民间来买电呢，也就是说，包括这个台积电的这个柴油机组都已经开始不断的来帮大家发电了。整个这样的一阵操作下来呢，才将备转容量率勉强拉回到8%，都已经全台10天供电警戒了，难道是真的不缺电吗？好啦，这个高雄市议员邱玉轩就说了，已经除役的大林5号机是全部上线来并联发电。台电信誓旦旦说不缺电，怎么又紧急拉上超过60年的老旧机组呢？这不是欺骗社会大众吗？好，一边安抚老百姓说没问题，但是一边又用除役的机组来救援发电，凸显了能源政策是不是有漏洞呢？好，我们来看到这位这个台电的杨家法告诉大家说呢，其实9月10号还好是有下雨，所以帮台电解了燃眉之急，但是这只能够撑1天。如果未来再有大型机组的故障，那分区限电恐怕会变成现实哦。好，但是呢，这个台电马上跳出来说没有这回事啊，他说分区限电是谣言哦，就连2016年供电最吃紧的时候呢，备转容量率1.64%，史上最低，都不曾发生过分区限电啊！只要大型的机组呢发生突发的事故，都会发布所谓的电力系统的警戒运转。所以啦，虽然我们发布了10天的供电警戒，但这只是要求电厂提高警觉而已，这和限电没有关系。问题是，真的没有分区限电过吗？因为大家好像有体感的，不是就曾经有发生过吗？好，2017年当时中油供气中断导致停电，台电就实施过紧急分区的轮流停电 ，A 组、B 组用户大约是这个分别有668万户是轮流停电1个小时，部分用户甚至是还停电了2轮呢。大家都有印象吧？那个时候新闻报道，每个人都回家去翻你的账单，看看到底自己是哪一组，不是吗？好，另外，2021年兴达电厂停机事故，5月13号下午3点开始执行紧急的分区轮流停电，5月17号的晚上8点50分也执行过紧急的分区轮流停电，当时也是兴达电厂，不是吗？所以啦，难道是真的没有缺电吗？好啦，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次甚至是连台积电又是火力全开来帮大家支援，好不容易把备转率从3%拉回到了8%。那网友就算一算了，这些紧急挤出来的电，可是1度电至少10几块钱呢。这样子，政府真的好意思告诉大家说，我们真的是完全不缺电吗？慧文哥怎么看？这个可能有些观众朋友不晓得，因为在高雄，然后我们这个媒体的这个选择性非常的强所以你不见得会知道这个新闻，会有一个距离感。
因为这个电厂如果是在北部地区，在台北或新北的话，这个新闻就不是这样子啊。我很遗憾说，台湾过了这几十年这样下来，那个新闻的这个南北的差距啊，还是这么的严重哈。这是案发啊，这个第二天我们《中国时报》的头版啊，这个新闻哈。然后呢，这是今天的啊，就刚刚这个主持人提到的说要警戒10天，连续2天，我们《中国时报》都用头版在做说这个新达电厂的这个意外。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自由时报》啊，他做的是这个论坛啊，赖清德4大面向，这个保台湾的什么国安韧性，这个是论坛啊。但观众朋友比较少接触我们做这种广告文宣的哈，那摄影大哥麻烦一下，这个是全版啊，这个是全版的这个在我们这个做平面媒体的这个业务哈，这口水都流下来的赖总统啊，看呢。啊，这个这么多的这些当然还不止，哎，这一个版就没意思了，就不带劲了，来，那样啊，这些就是我们讲的业配置入，就是这样子啊。好，我们这边呢有这个王玉敏委员在现场，哇，大概 ON 的，我们中国时报也会办论坛呐，办这种论坛我也会，哇，就拿手哎，那我们请王玉敏他们连干嘛做嘉义市长的时候，你嘛搞抖内一个，我嘛办论坛，我早就给你办个。对不对？我请哈云怡来主持，重金礼聘这种中视当家主播主持，然后1个小时1500这样，我说这些讲错15000啦，美金讲错，口误，1500。我说这些东西，那他要让你看的是什么？他不会去跟你讲新达电厂的这些事情啊，他就是跟你讲说，哎呦，我们。这个论坛哦，这个赖总统亲自来哦这个大家讨论，但他就是不让你知道，也不谈。所以你看有台的媒体，他是不谈新达电厂，不能谈呐，拍谁啊？公这东西都，你来看这个是联合报的这个政治漫画，这也要中的是像是陈其迈，你这里发生在高雄啊，陈其迈又震怒了，大刚都在震怒，你那什么时候你都去震怒，对不对？大树的事情、美浓的事情。新达这个永安这边的事情，立马启动震怒，是你做高雄市长呢？那个时阵，高雄市民不是不要韩国瑜吗？你们不是一定要把韩国瑜罢免，让陈其迈来做吗？陈其迈做了，为2020 8月做到进啊，一做是跟韩国瑜才做1年半的高雄市长就被拉下来了。你看讲，我们国家的总统、行政院长，高雄市长，高雄有8个立委，通通都是民进党的。这高雄的乡亲时代，咱唔好怨叹呢。等拢你是你等的啊，对吧？你看嘉义、台南、高雄、屏东这些南部县市的这些，是不是长期20-30年都是民进党在执政？都剩马英九做总统会被你拎嘛启动邓好民进党，除了韩国瑜2018的那个奇迹之外，所以我不觉得说，不是说要去骂大家或笑大家。我当然知道高雄的乡亲很苦啊，你看一刚。好，这开这卡起来这讲的东西，里长为什么里长的叫？因为里长他们有他们的压力，里长也要选举，你不要以为里长不用选举，里长他们明年也要改选，2026也要改选。这里长辈气甲联络无法度啊，对不？你看这个新达电厂内底员工有疏散的原因是啥？就没有人伤亡啊，因为那个。爆炸起火半个小时前，附近的居民都那怪啊，那是偏到加4B，半点钟进前人都偏到啊！我请问台电你那无通知？一通知向呢？一通知电厂来对，大家赶快离开。对啊，台电，但我们也希望台电的员工不要有任何的伤亡。今嘛当厝边隔壁在里长卖是讲，你通知台电，你莫小讲通报一个，互阮知影一个，阮来。对，我看不是要闪嘛，是安那，结果拢无啊！这对咱高雄的乡亲时代是非常不公平的。你台电要疏散啊，我们不用疏散啊。你那怎样崩是崩偌大啊？讲起是安那，就半点钟的时间，我感觉讲这个乡亲时代就假了呀，因为这个不是1天2天的事情，长期以来，咱高雄的朋友很吃亏啊。这前几天不是今日各地差什么统筹分配款？你来看咱的税收的分配，为什么陈菊迄阵的高雄气爆，高雄的这个土卡看埋了多少的管线呢？
总公司都设在台北啊，扣的水都台北扣去啊，高雄受的啥 PM2.5啦、污染啦、爆炸啦，歹在拢伫高雄，我感觉这是真迄度。咱来看吼，我拄才讲陈其迈这个部分吼，来向进看者。这吼，伫咱高雄县，即马无高雄，都叫高雄市吼，这个是大树区。这几条山吼，甲凹起形啊，好这个就整个就挖秃掉了啊，跟我的头型有点像，发型有点像，都挖秃掉了啊。这个是什么事情？这个几年了？各位同学，这6年了啊？请问这6年是谁在执政？应该不是马英九吧？应该不是韩国瑜吧？啊，你们挖成这样子。就是高雄不是只有新达电厂的问题，大树的问题，美浓的问题。那我还是要回到那句老话，那是上帝之前，是上帝换这个国家，换这个高雄市、高雄的立委。啊，国民党呢一个都选不掉，啊，你拢爱邓民进党啊，邓家安尼经历这个情形，看是要安处理。所以我是嘛讲台电这个新达电厂的部分，哎呦，这个咱附近的居民一个交代，不是拿钱出来补偿，大家发钱不是这样子啊，而是说你这个新的机组在测试的时候，你的 SOP 要建立起来。你起码咱这个地档啊，现在手机也都会弹啊，你这个半个小时之前就觉得很像已经有气体外泄的时候，为什么一个通知没有办法做到？民众万谈的是你家啦，因为你住伫电厂边的人，因拢住足侪年，无在调搬走啦。今日嘛，大家对不？让这民主的关系，那我们自己有办法，我们就离开那里了。那边的空污，那边的这些爆炸的风险，是这些居民在承受啊。我觉得哈，我没有办法接受这种像台电这种道歉的啦我们这个什么出包的，我们跟大家道歉什么的，我觉得很奇怪。好，我觉得这个赖清德呢，他应该要去面对，因为这个就是执政的问题啊。我们核三的公投才刚投完，823才投完结果9月9号新达电厂才发生这个爆炸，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讽刺的好，而且今年是2025年，好我讲这个比较选举的考量如果是发生在2026年，你看2018年8月的时候，好高雄的这个豪雨的这个天坑，11月投票就差3个月然后高雄市民都变好，你讲这个现在是2025年新达电厂也好，或者大树美浓那边的这个状况也好，我觉得这个用选举场可能对当地的朋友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公平啦那我最后讲一下，这个是赖清德他下乡演讲团结演讲因为726、823连续谈判，他说我执政有挫折啦，赖清德你这句话去跟新达电厂的人讲。好不好？你去跟大树美浓那边的乡亲讲说，我的山被挖秃了，我的这边挖天坑了，被废土掩埋了，回填了。然后你去跟新达电厂讲说，我执政有挫折。担心的，他们住在那里的人是生活有挫折你做一个总统，你有什么资格讲你有挫折？我嘛有挫折你不是民进党，不是讲飞河家园，飞河家园是你的理想。那个时阵，蔡英文是不是跟我们讲说，2025飞河家园不会涨价？基本上不是2025嘛？这实在是可怜这些能源政策什么是谁决定的？都是那是民进党的神主牌那为什么民进党的神主牌要向我们买单呢？好不好？就希望说赖清德自己再想一想，因为大家我都出力的，这个都是民怨，这个。不用下乡去座谈就知道了。好高雄跟台南是民进党应该有村的所在。2024的总统大选赖清德赢侯友宜90万票，其中60万票是高雄跟台南贡献的，60万，他高雄跟台南就赢了60万票那等于是民进党的大票仓那发生了这个7月的丹纳斯台风，还有9月的新达电厂之前的这个大树美浓什么的。民进党的本命区，民进党的大票仓，我这样讲对王玉敏委员比较抱歉，不是国民党的功劳国民党是 Q 掉，国民党基本连选一个党主席都我们在被选项，9个10个要选射飞镖好啦。国民党在底下乱来乱去，民进党就自己帮盘所以不是国民党外搞，是民进党自己把民进党害死。
好，新达电厂爆炸之后，这个夜间的备转容量率是一度掉到只有3%。那台电就寄出说，现在要有10天的供电警戒期，而且紧急调度之后呢，勉强度过了警戒期的第1天。台电的员工杨家法就警告了，未来如果再有什么大型的机组故障的话，那分区限电恐怕会成为现实。结果台电跳出来呛他说，只要大型机组发生事故，就会发布电力的警戒，这只是提醒各电厂要提高警觉，跟限电无关。好，台湾就算是2016年曾经有发生过这个史上最低的1.64%的备转容量率，也从来不曾分区限电呐，痛批这个分区限电的说法是个谣言。但是，大家都好像有印象说，在蔡英文总统任内，不是曾经有因为大潭啦等等的这个电厂的这个大型的事故所以发生过好几次所谓的全台大停电吗？当时新闻都有报道就是要实施紧急的分区轮流停电，然后不少民众家里面被突然一下连续的限电，媒体网友到处大家都在不断的互相教大家说，哎呀，怎么样能够从你的电费账单来判断到底你是不是下一波停电的苦主，不是吗？结果现在台电说，民进党执政以来从来都没有发生过分区限电过，所以说我是活在的平行时空还是什么平行宇宙吗？怎么突然一下这个记忆错乱了呢？还是说其实是他把民众当成是金鱼脑吗？我真的觉得这个台电在民进党执政底下，它原本是大家还会陷害就是大家都是工程人嘛，所以讲话应该是按照事实来说话。但是在民进党执政8年之后的台电呢，那整个发言系统只是为了讨好上意讲的话呢都已经没有信任度了。刚刚讲的那个叫做公然说谎没有分区限电过，你确定吗？刚刚其实前面的图卡我们主持人已经列给大家看了，就是这么的清清楚楚，而且2017年815全台大停电这件事情，大家应该都还记忆犹新为什么会产生815全台的大停电？这个就是台电，你当时你该分区轮流限电的时候，你不采取作为，然后硬盯到最后一刻，结果呢就变成是全台大停电然后之后呢，因为供电不足，才分区轮流限电。这个大家都记得非常清楚我在立法院，当时我在立法院，为什么记得这么清楚？大家知道吗？因为我们公务人员呢是第一波的受害者，电就是不够了，要分区轮流这个供电然后呢，政府硬要说，哎呀，我们的电都够，结果他做一件什么事情，大家知道吗？他下令全国的公务机关中午夏天那么热的天气通通你必须要把冷气关掉。当时呢有一句成语叫做木栓闭气，当时的行政院院长叫林权嘛然后呢把他的字拆开来呢，就是这个很聪明的网友就说木栓闭气因为呢他当行政院长的时候要求到中午最热的时候呢，大家通通必须把这个冷气关掉。所以呢，像我们在立法院呢，又在当时我的那个办公室就是在那个4楼又是顶楼。然后中午的时候整个关掉，我那些助理都哇哇叫大家完全就是只能用最原始的这个扇子扇风的形式来度过这个中午最尖峰用电时候。然后呢，政府就下令把所有冷气都关掉。请问都做到这种程度了，然后呢，他们对外当时也是嘴巴很硬就说，哎呀，我们通通都不缺电，然后去限制人民用电。你就知道民进党执政就是这样子嘛。所以今天台电说，哎呀，我们即使是最危急的时候，只剩下1.6%，我们都没有分区限电，这是很骄傲的事情吗？这是你失职吧？按照操作的 SOP 原则，你那个时候就已经到了黑色警戒了，你就应该要分区轮流供电了。你没有的时候，他下一步你可能就是豪赌，他可能啪一声，直接全台就是又大停电所以我觉得我们的用电为什么会变成现在好像在走钢索一样？新达电厂这个大火发生之后，为什么大火会这样子发生？就是赶工嘛。大家知道，因为它的非核家园，我们现在真的是核电完全归零归零有多惨？就是夜间它完全没有太阳能供应的情况底下，夜间用电就非常的吃紧，所以它必须想尽办法加工赶工，要让这个新达电厂它的这个天然气的发电机组2号机赶快上工嘛。大家都知道，任何工程
你只要赶工就会出错，所以它这个天然气的1号跟2号的工期就差很多嘛。2号就是赶快的赶工，结果就爆发这么大的一个爆炸事件哦。我觉得兴达电厂附近这些居民哦，他那一天应该真的都是吓坏了，有些小朋友都吓到说，我不想住在这里了，因为你知道当时那个爆炸声响连1公里以外通通都听得到，是非常剧烈的这个爆炸，那个对于人民的这个安全来讲是产生非常大的一个危害。结果现在台电的发言体系还这样若无其事地说我们都不缺电，行政院的发言系统觉得我们不缺电哦。今天无论是问到经济部长，甚至问到这个行政院长，大家都觉得没有把它当一回事，不缺电。结果不缺电的情况是什么？已经让你非核家园的核2、核3厂，照道理来讲，它相关的这些设施，那你就通通都不要用啊，不是偷偷去启动它的这个有多少凑多少这样子，然后让它这个亲友的这个发电机也通通都紧急当这个备援，然后超过1甲子的这一种大林的这个机组，你也通通都拿起来用，然后还要告诉大家说，不缺电。我真的觉得是非常非常的荒谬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民进党执政底下怎么会把我们的能源搞得这么的惨哦？过去呢，他们还自以为聪明，他说以前谢长廷的时候，他就说国民党时代叫做浪费电，他说国民党时代的这个呢备转容量率呢都高达10几%，这个通通都是浪费，都不需要。然后呢，他们执政的时候，他就说你看我多聪明，我就把它下修到7所以只要是这个超过7%，我就是稳定供电。那这个叫做自欺欺人。其实很多专家都告诉他了，因为很多电厂同时运作，为什么我们这一些备转容量率要拉高？就是都会发生状况，有的是正常的税修，有的是临时它就会爆炸起火，或者是它就是故障，没有办法发电嘛。所以你为了让企业、让人民安心用电，本来你这一个备转容量率，你就是应该要拉高一点，维持你的稳定供电。但是不是？他们为了他的非核家园，就一直欺骗大家，然后说这个叫浪费电，然后他就是要把它降到很低，然后就是大家都在走钢索。因为有一些台电的这个工作同仁，他们都说民进党执政之后，他们感受到非常大的压力，因为要什么你知道吗？要一直不断的调度电啊，因为电就是不够用嘛。所以你看它调度的情况，这些不堪使用的机组也通通派上用场。另外一个，台电之前不是喊亏损吗？结果它现在电不够的时候呢，它就跟企业买电就说你减少用电，我给你买电，用比较贵的价格，然后又垫高它自己的成本。那这些通通都是本末倒置的做法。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从一个能源政策，民进党执政底下就用到如此这般不惜的说谎。然后呢，自欺欺人，然后现在还发生赶工、强力赶工的情况底下，导致兴达的这个天然气机组，然后还发生这个爆炸起火，然后还危及到居民的安全。我们真的觉得，我们怎么需要有一个政府是它的执政底下，让大家的连一个基本的用电都要这样子提心吊胆？我觉得更夸张的就是这一些住在电厂旁边的居民，竟然要冒着生命的危险，然后他没有办法搬家，然后所以他们现在真的是非常愤怒啊！除了昨天当场的抗议，今天他们又跑到兴达电厂的外面去强烈的抗议哦，因为真的是忍不下这口气啊！就是第一时间被欺骗，也不通知他们，然后呢，之前给他的保证呢，通通都不算数，所以这个你可以看到当地居民真的非常怒，他们今天提了四点声明哦，要求台电哦，通通都应该要答应。我觉得他们真的是受尽辛苦了。兴达电厂是天然气外泄而导致了爆炸起火，当地居民惊呼说：“那我不就像是住在火药库的旁边吗？”兴达电厂的爆炸勾起了基隆民众心里面最深层的恐惧。为什么呢？因为民进党也要在基隆港门口来新建一个4阶，不是吗？当时也引发了基隆人的忧虑。那么台电也挂保证说：“哎呀，这些发电的天然气温度很低呀，不会自燃的，而且也不会爆炸哦。”嘿嘿，结果这一回
兴达电厂，直接示范给大家看，怎么才会爆炸给你看呢？好啦，守护外木山行动小组的召集人王醒之就点出啊，这一次兴达电厂爆炸点呢，距离民宅至少还有3公里呢。可是这个4街到时候距离民宅最近的距离就只有400公尺哦，而距离海军基地也只有1.4公里。那么赵康警告，如果说4街的储气槽万一爆炸的话，那可是整个港区都可能会陷入没有办法熄灭的火海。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因为核电关掉了，所以呢，不得已之下呢，现在才要补这么多的天然气嘛。那么绿电的这个钱呢，又是绿油油的在赚的，那是不是我们老百姓在用我们的生命来替民进党政府错误的能源政策来收烂摊子买单吗？施老师怎么看？因为刚才王委员提到说，兴达电厂这么赶工是有道理的，因为他是把它当作典范，当作政绩。好，我们可以发现说，民进党政府呢花了不少钱在做英文的这样子的拍片子，然后呢买时段，然后再翻成中文转口内销，有没有用我不知道，但是他很重视，因为他就是一个典范，其他的跟着，你看接着搞不好东部都会来哦，说不定。那因为太平洋过来就是在东部花莲花东嘛，好 ，OK， 好是有它的道理啦。这么说，我们回头再讲说，到底它的重要性为什么是这样子？我们如果讲说传统的能源，大概就3大块嘛，一个是核能，那核能呢是民进党打死就是不会用。然后呢，接着就是说这个绿能，不管是风力发电或者是太阳能呢，那但是它是杯水车薪啊。只不过说它只是他们的民进党派系的，他们的派系的金库的来源呐，所以这边一定不管它是违背的环保，或者是有什么样的这个所谓的贪污等等的勾结，我们也不管。就是这一块。那回头讲说，这个所谓的传统的化石的这样子的能源这个部分，燃料这个部分，石油一大块，大概不变了。那现在呢，他们可能强调的就是，我们知道就是天然气的部分啦。然后我稍微提一下，现在我中部人的话，我就耿耿于怀，就是煤的部分，也就是火力发电的部分。你知道中部人一定是那个痛，用肺在发电，你就知道说，因为在过去的时候呢，经过傍晚，然后呢，经过到天亮，其实我们从这个差不多太平山上可以看到海，可以很清的。现在都是完全24小时都是暗。我必须要发出一个指控。我父亲去年底就是去年底开始肺不舒服，他已经好久不抽烟的，然后呢几个月前往生了，蒙主恩宠，我就觉得很奇怪啊，好好的一个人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中部人用肺在发电的。那这个是民进党政府必须要去处理，更不用讲去挖人家的那个祖坟，然后去种这个太阳能板的这个部分了。好，回头再讲说天然气这个部分哈，天然气基本上我们认为说它是最不稳定的，也就是说即使没有军事的封锁呢，它的这个所谓的备存的部分。大概就是半个月吧。如果有台风来的时候呢，船不能进来哈。你看它那个船是这么大，那个储气槽这样子的，船是进不来的啊。那它是相当不稳定的。然后呢，接着就是说，这个其实我们这次忽然发现说，哦，原来它的安全是这样子的啊。好，太恐怖了！那个螺丝，照说那是新的螺丝，怎么会出事呢？然后呢，台电的人怎么会是这样子呢？你自己先下班了，他说我不是偷跑，我是下班的啊！你们下班的老百姓没得差别啊！然后我们这位基隆的这位王醒之就提出来，他刚才主任也提到说，你看啊，兴达这个部分民宅有4公里。然后呢，我们的军事海军基地有1.4公里啊，我们的这个顾立雄当时他当狱官就是在基隆啊，是不是就是你在那边的基地啊？好 ，OK。然后呢，离民宅就400公尺啊！天哪，400公尺逃得掉吗？逃不掉的啦！谁是王醒之？我要提醒你们那些青鸟，王醒之是1970几年次的，他是王拓的儿子。他是深绿的啊，当然我们知道王拓他是关心特海郎嘛，好，那他的儿子是从公运的，然后呢这几年开始关心我们基隆那边的这个环保的问题，他就是为了这样子跟他老爸吵架，说你为什么那么戏动民进党啊？
你应该民进党错了，违背初衷都应该就是要出来反对才对啊！你干嘛扮演那样的角色呢？某种程度在欺骗传统的民进党支持者。他现在我看到王显之是在固定秋斗的时候呢，他会跟我们的一些公益的朋友站在一起，我觉得他讲的完全是对的。但是我们我也要再提醒，上一次我们看到已经有几个，这次是环保的，我们也看到供应出来的，还有农运的。林国华的女儿也站出来的，所以民进党已经跟这些社运完全是脱钩的了，完全是忘了他的初衷了啦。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